我们眼前看到的这具美女木乃伊是2003年在新疆罗布泊小河遗址中被发掘出来的一具保存最完整的女性干尸。当时考古人员在打开船棺盖板的那一刻，在场的所有人都被眼前这位女子的美貌所惊艳，仅仅一个微笑就把在场的所有考古人员迷得神魂颠倒，而她就是轰动全世界的楼兰美女小河公主。那么这位在黄沙中沉睡了3800年的美女究竟是如何被发现的呢？其实最早发现小河墓地的是来自于瑞典的考古队。在上个世纪30年代，瑞典考古队在罗布泊里沿着一条小河无意间发现了这个墓地，当时瑞典考古队就被震惊到了，因为这里沉赫着上千口墓棺，墓棺里还发现了一具特别的干尸，从她的五官上就能看出来是个美女，长着一头黑色的长发，浓密的睫毛，还面带着微笑，瑞典考古学家就给她取了个名字叫小河公主。当时瑞典人还想把小河公主带出去，但由于罗布泊那里的环境恶劣，连自己能不能活着走出去都是一个难题，更别说把小河公主带走了。于是瑞典人一想，既然自己得不到，那也不能让别人得到，就又把小河公主给埋回了沙子里。直到2003年，新疆考古队无意间发现了小河墓地，才对这里进行了正式的发掘，沉睡了3800多年的小河公主才再次出现在世人的眼前。当考古队打开墓棺的那一刻，才发现棺木材质是新疆沙漠地区独有的胡杨木。当小河公主身上的裹尸布被打开时，专家们都震惊了，她仿佛就像刚睡着一样，头上戴着插翎羽的毡帽，足底补缀的皮鞋，高挺的鼻梁，眼睛深凹，脸庞娇小，大大的双眼，长长的睫毛，颈部围着毛茸茸的皮球，既保暖又美观。粗看她的外表，仿佛和现在的塔吉克族少女相类似。科学家们对小河公主的面部进行了复原，从图中可见她生前是一位非常漂亮的美女，因此这个号称最美干尸的小河公主被后人称为楼兰公主。现在她已经被放到了博物馆里。